胡亥，秦始皇的第十八个儿子，公子扶苏之弟，杀名将，屠忠臣，听奸佞，给后世留下了不好的印象，被世人说成史上最大的败家子，昏君中的典型，糊涂蛋里的领袖。秦朝三年速亡，很多人都归功于胡亥，但事实并非如此，这种说法并不客观，因为在胡亥的后面还有一个赵高，他比胡亥残忍百倍。如果我们细心观察，会发现胡亥并不蠢，反而比一般人聪明。胡亥是赵高的学生，他的很多行为都是从赵高身上学来的，因此单单把错误归结于不懂事的笨蛋傀儡上是错误的。而且史上的胡亥聪明机智，为稳固自己的专权，他能言善辩，手段刚强。公元前221年，秦王一统天下，登基称帝，史称秦始皇。盛世王朝，每个人都想建功立业，宦官也是如此。赵高出身卑微，他自知要在皇宫站稳脚跟，除了得到皇帝的器重，还需要找到一个值得依靠的对象。秦始皇儿子20多位，经过考察，赵高最终看中了十八皇子胡亥，他是始皇帝最喜欢的幼子。从这点看，胡亥很难是个傻子，相反很可能天资聪颖，否则也不会得到秦始皇的喜爱。赵高于是百般讨好。就这样，胡亥年少时就被父亲送到了赵高身边，由他教授御法相关的知识。此举也证明了秦始皇是想把儿子培养成法家代表。赵高做事不计后果，心肠歹毒，胡亥整天跟着他，自然也受到了他的影响。不过要是单纯的以为胡亥是个没有脑子的提线木偶，那就是大错特错。在胡亥身上还是有很多小聪明的。胡亥读书时，赵高无时无刻的陪伴是他的贴身管家兼老师，也是秦始皇最信任的臣子。胡亥顽皮捣蛋，经常偷跑出去玩耍，表面看上去没心没肺，但私底下也对权力有所渴望。胡亥性子懒惰，不想让父王对自己过于严格，为了实现这一目的，他刻意接近赵高，装作一副很要好的样子，其目的就是借赵高的嘴在改变父亲对他的看法。哥哥被器重，胡亥一点都不担心，他知道赵高不会坐视不管。身在皇家，敏锐的洞察力似乎生来就会，胡亥在赵高接近自己那一刻就看了出来。他选自己当学生完全是因为这层身份，一旦把自己教好了，他自然落不下好处。胡亥看穿了赵高的心思，但他不仅没有排斥，反而跟他越走越近。这就是胡亥的第一个小聪明，随后就是沙丘事件。沙丘事件是个转折点，标志着李斯即将和赵高勾结在一起。李斯犹豫不定时，胡亥作为皇子立马站了出来，他说出的每一句话都戳中了要害，且点明了李斯与赵高站在同一阵营的必要性。胡亥的一番话句句在理，他先是告诉李斯，秦国的丞相没有一个是有好下场，这是不变的传统，吕不韦与商鞅就是最好的例子。商鞅的变法将秦国推上顶峰，但也因此危及到了贵族阶级的利益，导致贵族起了杀心，最后落了个五马分尸的下场。而吕不韦身为丞相，最后也是以赐死收场，且没有任何回旋的余地。按这个规律，下个受死的就是李斯，是生是死，命运掌握在他自己的手里。随后他告诉李斯，就算把女儿嫁给扶苏，成为了大皇子的岳父，也不能改变对方的思想，下场更不会因此有所改变。李斯主张法家思想，公子扶苏则主张的是儒家思想，所以一旦扶苏继位，李斯必定受到打击，很难保证会继续坐在丞相的位子上。可如果是胡亥当了皇帝，那就是两种结果，他不仅不会危及李斯的地位，还会报以禁位之刑。胡亥抛出的橄榄枝，再加上赵高当时的影响力，都让李斯无法坚定之前的立场，所以单从这一点根本看不出胡亥多么单纯。朝堂之事，胡亥有野心有想法，只不过在赵高和李斯面前显得有些小孩子气罢了。在昭告天下人自己是继承人之前，胡亥还有一件特别重要的事情需要完成，那就是清除扶苏背后的势力。扶苏不仅有自己，背后还有他的老师蒙恬将军，蒙恬的地位与李斯有的一拼。为了清除这一绊脚石，胡亥可谓是费尽心思，最终他想到了一个好办法，离间计。秦始皇在沙丘驾崩后，大家为了稳定局势，避免内卷爆发，便统一口径封锁了秦始皇去世的消息。由于扶苏与蒙恬在边疆，所以他们对此事也不知情。趁此机会，胡亥给扶苏寄去一封信，假装自己是皇帝，告诉公子扶苏，征战沙场数年，立下的功绩寥寥无几，但国家资源浪费的不少，实属罪过。此后无需回来当公子，也没有权利继承皇位。
至于蒙恬将军，身为扶苏的老师没有一点用处，不及时规劝和正确指引，也要承担连带责任。这份信件不仅内容是模仿的，下诏方式也是模仿，旁人很难分辨出来。所以公子扶苏在拿到后满脑子想的都是对策，根本顾不上看信件的真假。儒家思想以忠孝仁义为主，可信件的到来让他开始质疑自己，最后遗憾的自杀谢罪，而他的老师也受到了牵连。不过蒙恬没像他那样直接自杀，而是进了监狱度过余生。清除了最大的障碍，胡亥顺利地坐上了皇帝宝位。然而没坐上担心有人竞争，坐上了又怕地位不保。为了稳固自己的地位，有两件事是他必须要做到的。第一，堵住别人的嘴。胡亥担心有人不服气自己能称帝，就想到自己必须要用成绩来说话。于是他想起父皇在世时后宫嫔妃还没得到妥善的安置，所以他动了心思，想了一个最能体现自己孝心的办法，让先帝的妃子全都去陪葬。没了靠山也就算了，但现在活着的人还得去给死人陪葬，成为皇陵里的亡魂。这一场面或许不是秦始皇想看到的，可现实就是在秦二世身上出现了。不仅要让妃子们殉葬，胡亥为了自己的地位，还需要把能危及到自己的势力都铲除，包括自己的兄弟姐妹。如果胡亥出事，这皇位最有可能会落入亲人手里，所以为了避免这种情况，他必须提前下手。胡亥前前后后杀死了20多位皇兄弟，其中只有公子高主动提出了守皇陵，正合胡亥的心意。胡亥龙心大悦，不仅没杀，还打赏了10万块钱，以鼓励他有眼力见，有主动退出的想法。不过当时的守墓可不是在旁边过一辈子，而是要牺牲自己用灵魂去守护。胡亥凶残暴力，为了稳固地位耍过不少小聪明，包括配合老师赵高。沙丘事变之后，赵高等同于副皇帝，只要他有心策反都不是太大的问题。胡亥担心自己先前的努力付诸东流，便放低身份，主动迎合赵高所有的把戏。期间赵高借此机会上演了一出指鹿为马的大戏。随着李斯集团的枯萎，赵高的野心终于露出来了。同时秦二世胡亥也明白了自己的处境，所以他只能对赵高蓄意委以伺机而动，这是胡亥的高明之处。只要是个正常人都能一眼分辨得出鹿和马。胡亥生在帝王家，过的是养尊处优的生活，受的是最好的教育，自然不会不知道。更何况当时的贵族子弟每年都有狩猎活动，肯定分得清是鹿是马，但指鹿为马这种低级错误能发生在胡亥身上，只能说明他故意装作不知道。原因就是他要保全自己当前所有的一切，故意配合赵高的。在胡亥心里，他的聪明体现在只要自己明面上还是皇帝，是鹿是马谁并不重要，能先保护好自己已经十分难得。诸位细细品味这个故事，连刘禅的乐不思蜀都可以被洗白，而胡亥的聪明与装傻却没人提及，这难道不是个比悲伤更悲伤的故事吗？而胡亥更高明之处，就是在这场指鹿为马的事件里，他清晰地知道了朝中有谁是可用之人，谁是赵高的人。胡亥继位后，从来想的都不是做个像父亲一样的人，他也没有那样的政治理想。从头到尾，他想要的就是个皇帝的身份，能安然无恙保持最高的生活质量足矣。然而，聪明反被聪明误，胡亥就是最好的例子。胡亥怎么都没想到，自己都放权都烦到那种地步了，赵高还是不愿意放过自己，甚至逼自己退位。赵高已经掌握了全部的实权，秦国的统治在他手上变得更加残暴，甚至引发了陈胜吴广起义和周天子复国运动。张干投地，秦王朝受到了严重暴击，此时的刘邦又撺掇赵高反秦。赵高担心事情败露，便对胡亥起了杀心，让自己的女婿严乐逼他退位。可笑的是，严乐痛批的对象错了，所有暴虐之事都是他的老丈人赵高做的。最终在继位47天后，胡亥自尽，秦国灭亡。历史上的胡亥没有父亲秦始皇的丰功伟绩，也做不到赵构那样的老谋深算，更没有李斯那种才华横溢的聪明劲儿。但是他还不至于被大家说成没有脑子的秦二世。胡亥能坐上皇帝之位，除了赵高的辅佐，还有他本身的小聪明，这说明他不是个糊涂蛋。胡亥不是暴君，只是亡于放权，为了满足一己私欲才更加狠毒，加速了秦朝灭亡速度。